我知道你一定有事情在瞒着我，你瞒着我的原因是因为爱我，我再也不会逼你给我一个逃婚的理由，是因为我想让你在面对我的时候依然能够保有自己的秘密。我想让你拥有一个不必向我开放的空间。我希望你拥有爱我或者不爱我的自由。这是我希望能够给你的最好的爱。